嗨，越南毗邻中国大陆，共产主义国家，整个东南亚看起来人最像国内的地方，包括小姐姐、小哥哥们也是好看的。OK， 是不是你想来越南旅行或者生活的？接下来是我生活了一个月喜欢和不喜欢的地方，说不定可以帮助你规划自己的行程。第一，人美，这边的小姐姐看起来就跟大陆的人差不了多少，所以说审美标准还有喜欢的风格都是非常相似的。来这边你会发现非常非常多好看的容貌和灵魂，而且他们对东亚的生活也很好奇。如果你是数字游民或者是来这边旅行的人，那么在当地生活你既可以感到很熟悉，又可以感到很有新鲜感。第二，语言好听，泰语可能对一些同伴来说第一次听有一点难以接受，在越南语音里整个语音听起来就很好听。第三，物价便宜，哎，这越南的物价还是真的挺便宜的啊。虽然说胡志明河内可能跟曼谷或者是普吉岛啊相似，但是如果你去到比如说三四个小时以外，车程蹦特或者是美奈这样的地方，哇，那真的是吃一餐只要大概6到10块钱人民币啊，真的是非常非常实惠。第四，市场主义经济，虽然说越南是社会主义政治制度的国家，但是这里非常自由主义市场，你有钱你大赛，胡志明的高楼林立，岸边游轮排渡，有钱你在这里真的可以过得很大爷。第五呢，就是人们非常的淳朴，这点跟在泰国还是很像的，整个东南亚就像是一个大的海岛，在这边不管是越南是泰国的人们，其实过得都还是非常非常的淳朴的，你来他们会很热情的招待你，然后生活也不会很有压力。 OK， 那说完喜欢的，那什么是我不喜欢的呢？我最不喜欢的一点就是官员腐败，这个问题其实困扰着游客还有国内的人们。比如说当你在机场去通关的时候，你如果不给小费，那么你可能排队时间会更长，就是说如果你给了足够的小费，那么你的签证的时长有效期，甚至说签证延期了是否会留下记录，这些都是可以商量的，那么这一点就见仁见智了。不少游客因为腐败的制度而去误机，或者是耽误了自己的签证，反而被勒索更高的小费来去帮他们处理签证的事情。第二，胡志明的收入分化太大，作为一个游客，我自己都觉得胡志明的消费让我觉得有时有些高。要知道我之前对物价的感受可是基于深圳，在越南的有名景点咖啡墙处的一个餐厅，吃一碗饭人均差不多要150块钱，这个费用在国内看起来可能比较普通，但是这明显就不是给胡志明当地的朋友准备的一个餐厅，更像是给游客准备的狂欢。第三，胡志明的绿化实在是太差了，真的是找遍了整个谷歌地图，在胡志明都很难找出像样的公园出来，而且你过去了，河流还是淡灰色的，整个公园小得可怜，整个胡志明都在混乱中飞速发展，但同样付出代价的就是这个城市看起来是如此的臃肿嘈杂。如果你是来越南旅行或生活的人，请一定要花4-5小时走出城区。在河内，那么你可以往东边的海岛去走，如果你是在胡志明，那么你可以坐4-5小时去蒙特奥，去美奈，那边才是越南真正的美。好，以上就是我作为一个数字游民在越南生活一个月的感受，喜欢和不喜欢的地方不知你的感受又是如何呢？总的来说，我觉得越南是一个人美景美的地方，也逐渐开放了，大家喜欢的话就会是一个很难忘的旅行地吧。如果你也想成为数字游民，那么欢迎点击下面的链接进入到我的课程，和我一起学习如何在线上获得被动收入，让你旅居不同国家和文化。我是向心，那我们下次再见。